块钱一个月，30岁裸辞到农村租200平小院生活，带你们看看我在干啥。在我发出第一个找院子的视频后，有很多网友询问我还有没有院子。没想到贵州的粉丝真的来找院子了。来之前他就中意我视频里的青砖瓦房小院，现在就带他来小院实地看看。看完很中意，可是墙上的租房电话不是房东的，找旁边的村民问问，不知道能不能问到。村民说很多年没看到过，也没有电话，去村委碰碰运气。去村委的路上又看到了一个院子，这个院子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有感觉？旁边的帅哥帮忙联系了他爸过来沟通，一起进去看看屋内怎么样。这个租的话多少钱？看完还挺中意的，就该谈价格了。当粉丝说出心理价时，真的害怕被抬着走。那你100块钱一个月，30，不是30好，100块钱，现在一个房子30块钱。粉丝的心理非常强大，又给加了点。与其再选一张房子，所以我们觉得那你觉得最低的哪个结婚？越小的越大的孩子。太贵谈不下来，只好再来看看来之前问过的另一个小院。有前中后3个院子和10间房，改造成民宿倒是不错。房东兄妹俩人挺实在，好说话。也没有多少啊，我跟你说，你就把那个墙漆刮一下，到时候稍微改造。但是说你说投资3-5万块钱的话，我觉得没有多大改变，就是稍微刷点墙啊，整门啊，门窗。这种的话就3几万块钱。但是这样改造下几10万投资有点大。想起之前在隔壁村也看到过院子，又带他来隔壁村找小院。大院里看到了一个，房东正在装修，有5、6间房。往里面走，多方打听又找到一个，这个房间不多，但后面的院子很大。要等他儿子明天过来详细沟通才能确定价格，就继续往里面走。在岔路口又发现了一家，恰好遇到房东夫妇回来。房东夫妇很有趣，之前没出租过，也不敢报租金，粉丝也不敢报。粉丝想租，他们也想出租，粉丝还是非常强大而坚定，给了那个不能接受的价格，和房东预期差得很大。房东阿姨又带我们仔细看了外面的院子，比想象中大。粉丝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，希望能打动房东。你们猜最后打动了没？